哎，可是苏妍呐，这孩子，他跟我有个过节儿，什么过节啊？那是他16岁吧，这个上高中，他们班新转来个男生，哎呦，长得帅，呵，班上女孩子都喜欢他。有一天，我就在他铅笔盒里头发现了那男孩给他写的情书。我一看吓坏了，那孩子比我们孩子都成熟得早。我就把那封信交给老师了，结果全校开大会，点名批评这个男孩。完了没几天，那孩子就又转走了。这我闺女就恨上我了，哎，然后就要求住校，拦不住，这就不回来。你也是，你跟他交流干嘛呀？那个时候他跟现在不一样啊，咱们不是害怕吗？苏妍又长得漂亮。咱怕女儿吃亏呀，是。哎，现在一想，也是，都是孩子。哎，我那么做事有点过分，太伤女儿，也伤了那个男孩了。后来上大学，他也是。寒暑假都不爱回家，我这4个孩子跟我在一块儿待的最少的，就是他了。啊，这一辈子，我估计他都是不想原谅我。这孩子他内向，不说。什么事儿都走心，我得多陪陪他，我不能让他恨我一辈子呀，你说呢？喝鸡汤。炖了1只，一只，也不能太浓，太浓了也不行。来，行了行了，来，先喝点。少来点，哎，盖上。你也喝点儿不用，啊？不用，你喝吧，喝吧。回来了。老公，请坐这儿。什么事儿啊？我今天太厉害了，我自己都崇拜我自己。你夸夸我。你干什么了？我就夸你啊。这是什么？档案袋儿。里边儿。怎么这么多钱啊？房租。这房子你租出去了？我跟你讲啊，我电话里边可提醒过你，这个人不会是个搞传销的吧？你怎么那么不相信人呢？一点也不真诚。人和人之间如果没有信任，你怎么挣钱呢？老公啊，我得跟你说一下，我今天跟人报价的时候，本来我想报1个月20000，我这话到嘴边又咽下，灵机一动，我报了3万，你猜怎么着？人奔儿都没打，成交。本来咱们挣6万，这6现在变成9万，是不是应该夸夸我呀？有，一会儿再夸你。不，这个人是个干什么的？啊，现如今钱可不好挣啊。他连奔儿也不打，也不跟你讨价还价，就给你钱了。做生意的。做什么生意的？
哎呦，做什么生意的？我除了对炒房明白，其他生意我还真不懂。哎呀，你就甭想了，反正不是做传销的。你甭管怎么说，咱现在月供是有着落了。怎么样？没有过不去的坎儿，没有过不去的火焰山。行行行，你先别高兴得太早哈。这样吧，等过两天消停消停，等他们搬进去，你能不能去看看他们是干什么的？太行了，天天查都行。你夸我一句能死啊？行行，厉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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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能吧？能。高手吧？实在是高。主心骨吧？不。夸的一点都不真诚。钱倒是真的。今天的嘉宾呢多一点，然后第一位呢是王太太，她现在是全职太太，在家里照顾一家人的起居，没有正式工作。然后呢，大概的资料就在这儿了。哎，电话。不好意思啊，稍等一下。哎，妈，那苏妍啊，你在哪儿呢？还没下班啊？没呢。哎呦，那你下了班上妈这儿来吧，好不好？妈给你做点宵夜吃。哎呦，妈您别忙活了行吗？我在单位随便吃点得了。哎呀，你别老凑合呀，你老凑合身体都完了。要不然你上妈这儿住着来得了，好不好？你一人多寂寞呀。啊，妈也好照顾照顾你。妈，我一个人生活挺好的，真的，您甭操心了，妈。啊，有什么事儿咱回去说行吗？妈，我这录着半截节目呢。挂了。妈。嗯。你说你干嘛呀？我怎么了？别老以后给二姐打电话了，人家也挺忙的，上班还跟人说让人搬过来住，她怎么可能搬过来住啊？管着吗你？哪天你没事跟妈上你姐那儿去看看去啊？干嘛去？我是他妈，那是我女儿，我去看她，怎么得经过你允许啊？得你批准呐、啊。不用，我陪你去啊，好吗？着啊，晚上下了班咱俩做美容。你去吧，我哪有时间。去吧，就是上回给我那卡我还没用呢，我这一堆事儿呢。你能不能别一天到晚就只知道工作呀？你得学会享受生活。我哪有那空享受生活呀，哪像你年轻又美丽。真的？嗯，我这是对自己的青春负责。我跟你说啊，你要不去，那属于自动放弃美丽的权利。哎呀，放弃就放弃吧。得，你赶紧去吧，累着。说好一块去的，没劲。在河边上坐，河水从我的脚下流，嘿嘿，小鱼儿从我的眼前过。我说
最快乐。哎哎，有人来了，奶奶去开门去啊。王大姐，怎么想起来来了？我给你带了一样好东西。啊、什么东西啊？哟，这大冷的天儿，你们家干嘛开着门啊？透透气儿，今儿天好，我跟鱼呀、啊、都得透透气儿。围脖啊，这是？不是啊。啊？哟，小枕头。我儿子从云南带来的。儿子回来了啊啊！儿子、儿媳妇和孙子都回来了。呵，没的你。他临回来呀、啊，问我，你要什么土特产呀、啊？啊，我说算了，什么也不要了，你带个药枕吧。这里都是药材。说呀，嗯，这里头有金银花，嗯，还有茶叶，还有，好多种的那个名贵药材。治什么呀？说是镇静，安神，还能治失眠。这玩意儿能治失眠？你试试呗。成，我试试。试试我这事老睡不好。行了，我走了啊。啊，这一大家子人等着我这做饭呢。啊、行行，赶紧走吧。哎，替我谢谢你儿子啊。好嘞。哎，出门帮我带上门。好。嗯，是写着治失眠呢。哎。这玩意儿治失眠，你说神不神？哎呦，试是谁呀、啊？你谁呀、啊？我是这个房子的主人，房东。房东？啊、嗯。要干什么？我来看看房子呀。我们老板说了，谁也不让进。我是房东，凭什么不让我进呢？我看一眼就行。没有我们老板的话，谁也不让进。记得你说你爱吃，啊，买了一个鸭脖子，一个豆皮儿，啊，没敢多买，这东西可不能多吃。我告诉你，人家说呀，那鸭脖子里头那些东西对身体可不好，啊，嗯，别吃多了，所以没买多，哎，啊，剩了第二天就不能吃了，剩了就得扔，啊，哎。干嘛呢？在家里？我这儿没忙着呢，我这儿。啊，周末还忙啊？对呀、啊。他到现在，我们观众说了有是啊，你说您来吧，也不打个电话提前告诉我一声，这要家里没人怎么办呀、啊？哎，你要不在家，我们全当遛弯了。今儿天挺好，啊，待会儿你走走你的，
那我们就在这儿坐会儿。明天礼拜天，你上妈那儿去，妈给你做顿饺子，好不好？羊肉西葫芦馅儿的，妈把羊肉馅儿都买了。平常啊，我也是懒得打那羊肉，啊，你要回来吃，我给你跟康康做。明儿不行啊，我明儿出差。啊，出差呀、啊？上哪儿啊？去杭州。对，真去杭州？不是，我还骗你啊！这我那有个采访，拖好久都没给人做，必须得给人做了去。啊，他们两个，哎，你带妈一块儿去好不好？啊，我从来都没去过杭州啊，妈可以自己掏机票钱。哎，人家老说上有天堂，下有苏杭，说那地方可漂亮了。哎呦，我有一年去开那个全国优秀教师会议，然后说会议结束了，我们这些北京的这些优秀教师组织要去杭州西湖参观。哎呦，本来大伙儿可高兴了。结果那几天就连着说都有雨，大雨还，后来就给取消了。散了会，当天晚上我们就坐火车回来了。我要跟你一块儿去，多好！啊，好，正好顺便看看你怎么工作。我说妈，您别闹了，开什么玩笑？您说我这去工作，然后您陪我去了，又不是去旅游，这像话吗？啊，行，那就算了。妈，你没事儿吧？没事儿，我就是因为没事儿，我说我跟着你去玩玩去。王大妈呢？家呢？闹别扭了？没有啊。那您没闹病，您哎呀，您说您老跟着我干嘛呀？您别黏着我呀。没有，我就不去了。上级都跟您学了一康康，咱妈怎么了？妈就跟我说想过来看看你，然后让我带她过来，我就带她过来了。啊、哦，没事就行。那什么，康康，你先陪妈坐着，我还忙着呢。妈，嗯，我觉得像咱们这种不速之客哈，闯入人家中，是不是有点那个不受欢迎呢？我自个儿闺女家。管着吗你？不是，那我愿意来。但是你多管闲事干什么？不就说闭嘴吧你。怎么回事啊？我今天去看房，怎么连我也不让进呢？我跟他说我是房东，还不让我进。你这住的都什么人呢？长得都怪吓人的。哎呀，大妹子，那是我亲戚。我跟他说生人不让进，这房子挺好的，没事你不用过来。我不是想看看你们缺什么东西吗？水表、电表有没有什么问题啊？什么都不缺，你下次来之前打个电话，我好跟他说一声，省得闹误会。你是得跟他们打招呼啊，必须得让我进，我是房。嘿，挂了。房子那儿又怎么了？我今天去查房。嗯。回来有一点儿不得劲儿，我一敲门，出来一男的，我跟他说我是房东，他居然不让我进。还有这事儿啊？那明儿我跟你一块儿去。我都不让进，他能让你进呐？不是，房东都不让进了，这不笑话吗？这样，我给拉拉打个电话，让他穿上制服跟咱们一块儿去。你千万别给他打电话啊！你这不是捣乱吗？还穿上制服，你再把人吓着，他不租咱房子了怎么办呢？咱现在可就指着这个房租还房贷呢，别捣乱了。
哎呀，我总有一种预感，这房子早晚有一天得出事儿。你可别乌鸦嘴啊！赶紧给我赔赔赔！赔！赔赔赔！赔赔赔！我也只是怀疑，就是觉得他长得有点不得劲儿。当然了，我也不能以貌取人呢。行了，你自个儿看着办吧。哎呦，跟你说了别去吧。那一天我就知道是这结局。哎呦，累死我了。啊，干嘛呀？你坐那儿，你给我倒点温水。啊，行。不高兴，我反正也去了。干嘛？回屋去吧。侍候完了就轰走。行。那睡觉去了啊。啊，苏妍，哎，我跟你说一事儿啊，我觉得妈今天特别奇怪。哎，妈奇怪，怎么了？妈突然带着康康上我这儿来了。妈以前从来不来我这儿的呀，怎么今儿突然来了？这有什么奇怪的呀？我和她说我过两天要出差，你猜她说什么？她说她要跟着去，还说自己出机票钱。妈可能一直在家待得闷得慌了，想跟你一块儿去旅旅游吧，那你就让他跟你一块儿去呗。不是那么回事儿，你说我去工作，不是去玩儿，他跟着多不方便啊。那要不方便就算了，啊，你也别多想吧。嗯，行吧。
回来遛啊。哎，这是的，坐。瞧瞧人家这老头啊，白发苍苍，多神气呀、啊！他骑的是电动车，充电的，跟骑自行车一样。哎，要是咱四个也一人来这么一辆，招摇过市，啊，咱一辈子都低调，咱也高调一回。想骑呀？啊，我负责了，我可不参加啊。你为什么不参加呀？我不敢骑，胆小鬼。都给我盯紧了啊，谁都不许开小差，听没有？收起来干嘛呀？啊，不是你要搬家呀、啊？不是，燕儿，对，头两天是我不好啊，我跟你说话声音挺大的，我发脾气，我这就是、哎、我那把那个花瓶递给我。嗯，这个啊。嗯。不是，我那两天我有点着急，你知道吧？有点着急上火，本来我现在想给你解释来着，反正我给你打电话吧，你也不接；我给你打手机吧，你还不接。你千万别生我气啊！不是你这要搬哪儿去啊？我不是要搬家，我是工作调动，我要调回总部去了。啊？不是你跟我说说，你千万别生我气啊！其实来这儿这么长时间，我的事儿我从来都没跟你说过。好多年以前，我爱上了一个人，我们俩特别好，特别相爱。好几年以后，他跟我说，他有老婆。有孩子，但是他觉得他不爱他老婆，他希望我能等他，就为了这一句话，然后我就义无反顾了。直到有一天，他们全家移民了。
正好单位有一个工作调动的机会，我就申请来了。我也想能看见你啊，看看你现在什么样。不过来这以后发生的这些事儿，确实是我没想到的。我这人，我上学时你就知道我是什么样的，有口没心的，干什么事儿也不经过大脑。我跟你和苏兰都说过，我觉得你俩过得不幸福，就算了吧。而且说真的，真没想跟你怎么着，我没想到你们俩会离婚。但我其实我没想怎么着，没想跟你怎么着，也从来没想拆散你们的家庭，我也没想你们能真的离婚。我觉得我这事儿办的挺对不住你的。我生病了，你来看我。我喝大了也是你来陪着我。我所有的事儿都是你帮我。我特别谢谢你照顾我。咱俩之间嘛，就别提什么谢不谢的了。同学嘛，是吧？都是我应该做的，我也愿意做。我跟苏兰之间的事儿呢，也不赖你，就是我的问题。哎，我性格上有问题，我的问题。那男的就这么不是东西，就再也没跟你联系过。我来这以后给他打过几次电话，一直都是无人接听，但我还是抱有一线希望，觉得他应该给我一个解释。直到前两天，他彻底停机了。好了，我已经想明白了，我不能再为这个男人活着了，我应该重新开始我自己的生活。也许有一个更好的人等着我呢。总之，这段时间谢谢你。我可真漂亮啊。你是什么族？阿姨，我是汉尼族。汉尼族？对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玲珑。玲珑啊？对。嚯，这名字多好听啊。啊？哎呦，这衣服这么好看，是你自己绣的吗？没有，这都是我妈妈给我做的。哎，这普通话讲得真好。那云南女孩比她说的好了多了去了。人说的挺好的。你说咱俩人要什么时候有机会上趟云南得多好啊，我可真想去耶。啊，咱俩也弄两身这衣服穿上。云南啊，四季如春，您什么时候去啊都会觉得那是一个很美的地方。能想象得出来。欢迎你们啊。好啊好。还有两天呢，他们就该走了啊。怎么着也得来看看你了呀。哟哟，他们来了，去吧，我去我去啊，去。来喽。哎，王姐，哎，来半天了。来了，看来了。
我们都是老周来过来看看，这是王大姐的小儿子啊，儿媳。吴伯伯，吴伯伯你好，吴伯伯你好，周伯伯，周伯伯你好，快坐快坐，坐坐坐，啊，多漂亮这儿媳妇儿啊，坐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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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坐，哎，什么时候来的呀？刚来三天。哦。是不是就中奖得飞机票了飞过来的？这三位啊都是我的好朋友，我们整天在一块玩，要没有他们呀、啊、我得多闷得慌啊。多谢阿姨和二位伯伯照顾我嘛。都是他照顾我啊。啊，我们就算是啊互相照顾。我们基本上都是空巢老人啊。哎，玲珑给他们唱一个。哎呀，干嘛你让人家孩子不好意思？不用，没事，阿姨，我们在家里都是那个以歌代课的啊，是吗？对，经常唱啊。那给我们唱一个，那个唱的不专业，我自己是汉尼族，我给你们唱一首佤族的那个我自己汉尼话编的一首情歌吧。好啊，那嘛巴拉当啦，那嘛一哈喂，那啦啊啦，那嘛喂啥嘞喂，我的曲归就完了哟，那嘛喂啥嘞喂，那嘛喂。能听出来伯伯是哪儿的口音吗？嗯，这个是东北的吧。哎呦，这人听出来了。好，伯伯就给你唱一个东北的二人转，就唱几句啊。好，哎，好嘞，好，敲敲好啊。说话就说话，他说悄悄话，人家这是自己的内心话。你看，红月娥做梦。好啊，接着啊。咿呀个儿啊哩耶耶呀。貂蝉美女儿哎，走下了楼台呀，满腹心事手托香腮呀，烧上香啊，拜拜月儿啊，烧上香啊，拜拜月儿啊。哎呀，我说你呀，嗨你呀，你快点站起来呀！该你唱了，该你了，该你了。我唱，演点什么都行啊。姑娘，我看你那个帽子怎么像个公鸡脑袋呀？公鸡帽，公鸡帽是不是？对，那你就学个公鸡叫，学一个公鸡叫。来，我学个公鸡叫，对，学一个，学公鸡叫啊，看啊。看我的形体就像，我告诉你，再瞧我的感觉。嗯，咕咕，像吧，老公鸡球嘛。是干什么？你这苹果我自个儿还能削呢，
瞧瞧你这细劲儿的，呵，合着我张不开嘴了，你给切这么小，你就吃吧你。哎，儿子儿媳妇都回去了，都走了啊。嗯，你那儿媳妇真好哎。哎，原本我还想呢，干嘛找个少数民族的呀？呵，我一看，咋这么好啊？啊，你瞧瞧他单纯的，那两只眼睛多干净啊！你跟他处在一块儿吧，啊，什么事儿都没有，你说话深了浅了的，他什么都不在乎。你说你让他给唱一个，我当时还想干什么呀？多让人不好意思。你瞧人家孩子，你瞧我那俩闺女，你让他唱一个，打死他也不会开口啊。哎，你知道今天老周干嘛去了吗？干嘛去了？